现在的天气非常炎热，有时候我们在家没有胃口，或是会觉得哇又要煮3菜1汤，蛮麻烦的。来，今天跟大家分享，只要1道炒饭，1道汤，而且这2道菜是同时进行。今天我要来做樱花虾鲑鱼炒饭，然后呢，我会把这个鲑鱼另外再变成1道汤。那鲑鱼的剩料怎么处理？今天跟大家分享。那我们先来备这个樱花虾鲑鱼炒饭的料。我今天用的蔬菜料，除了洋葱、青葱之外，还有高丽菜，来一点高丽菜，让你的炒饭更清爽好吃。先把这个洋葱呢切成洋葱小丁。切洋葱我习惯了用嘴巴呼吸，可以降低流眼泪的几率。葱呢切成细葱花。等一下葱除了炒饭要用之外，这个鲑鱼味噌汤也会用到。高丽菜的部分跟洋葱丁切一样的形状，就切成高丽菜碎状。这3种的蔬菜放在这里，虽然是3种蔬菜，那等一下这3种蔬菜3种不一样放的时间。再来呢是介绍今天的主角之一樱花虾。我这个樱花虾是到全联买的，我跟大家分享一下，以我从事餐饮多年经验，真正的樱花虾通常它的颜色不会很鲜艳，大家听好都会是这种淡粉红色。那这个樱花虾炒饭的料我都先备好了再来先来处理鲑鱼。买回来之后一定要把表面轻轻的用水搓洗干净之后，再用厨房纸巾擦干，因为等一下我们要切，不会说整个砧板湿湿的。我今天特意去买这个轮切的鲑鱼，我相信不管你是到好市多、Costco、家乐福、全联也好，或是菜市场，这样子直接切的切法一定是居多。通常煎都直接煎嘛，对不对？那我今天要取这里的肉来炒樱花虾炒饭，然后旁边的鱼骨跟一点碎肉跟鱼皮，我们来煮味噌汤，这样子就是1煎2顾，猛拉姜塞口。那这个鲑鱼呢，来我先跟大家讲，鲑鱼刺比较多的地方，你先把它想象成它是一个有点像冰室的形状，对，它刺最多就从这里到这里。那我们怎么取？我跟大家讲你首先把这一段切下来，先切这一段，你看这里就可以很清楚的看到这个骨头。好，切好之后，这个我们先放旁边，这鲑鱼肚非常棒的地方。来，那鲑鱼肉的地方呢？来，你就顺着这个骨头，基本上这里是不会有骨头，几率很少很少，你就从这里这样子直接切。记得这里中间有一条线，你就贴着这个线出来一点点，好，切下去。好，来，这个鱼骨呢，切一下，等一下要煮汤的。这里就把鱼皮取下来，炒饭放鱼皮，我觉得比较不合适，所以把鱼皮划下。如果你刚刚像我这样子不好划，那你就直接用这样子慢慢的切，好，把鱼皮修下来，好，然后你可以摸一下，如果真的有1、2根碎的鱼骨，你可以用指甲轻轻一拨就出来。再来鱼肚的地方，鱼肚地方更好取了，因为基本上鱼肚这里刺少之又少，它最主要都是在这个肚子内部的膜，这个都是刺。然后你只要简单的，好，我们先从头，因为这里也是一个它鱼刺的一个地方，切掉，这煮汤。再来把鱼皮切下来，刚刚我那个切法不好切，你就可以照我这样子切，好。再来最大重点就是这里了，你可以这样子贴着，这样子画过来切。或者也可以像我刚刚这样子，顺着鱼刺的地方，慢慢的画下来。鱼刺的地方都在这里，这一些都要煮汤的。基本上鱼肚这边是不会有刺。那刚刚切好的这一些鲑鱼青肉，我们呢就来切成丁状，因为等一下要下来炒饭。那这个丁状呢，我会切细一点，配着炒饭吃，口感也会比较好。切成这样子的丁状，大家参考。炒饭前我先来煮汤，煮汤因为有鱼骨，先熬一下。
刚刚切的这个洋葱碎，因为我今天是切半颗，那等于你先下1/4颗的洋葱碎下去。那刚刚切下来的鱼骨跟鱼皮也跟着先加下来。我跟大家讲，不用穿烫，因为鲑鱼你洗干净，它本身的肉质不会有太多的杂质。下去之后滚起来，等一下转小火，让它熬个差不多15分钟，让它味道出来。好，那我们开始来炒饭。我今天用2颗蛋，配上大概1碗满碗的白饭哈。来，锅里加1.5大匙的油。炒饭的蛋，我习惯整个蛋下去里面拌炒哈。下去之后马上搅拌。我刚全程蛋下去都大火炒到，你看蛋稍微冒泡了，把洋葱加下来。记得哦，洋葱下去一定要把洋葱炒到香气出来。怎么判断？你只要看洋葱呢，它的颜色稍微转暗，然后有一点点软，洋葱变软了，这样就可以了。好，洋葱下去，大火炒差不多40秒，樱花虾全部倒下去。来，这里我跟大家讲一下哈，一定有人会问说，樱花虾要不要洗过？我会建议洗过，你把它清水冲一冲就好，然后一样用厨房纸巾把它擦干，这样子就可以了。来，樱花虾这个时候下。樱花虾下去之后，不要炒太久，最主要是樱花虾香气出来，然后樱花虾炒到有酥，这样子就可以了。来，樱花虾下去也是大火炒了差不多40秒，这个时候把白饭加下来。你要用刚煮好的热饭或是冷饭，还有隔夜饭都可以。来，那我炒饭呢，我用中火炒了差不多1分半，你会发现这个炒饭已经完全炒开了。那当然，炒饭的饭跟你刚开始煮的饭也有很大的关系。你如果饭煮太烂，当然会很难炒。所以炒饭的饭怎么煮，你可以去看一下，我有一集酱油炒饭，酱油蛋炒饭那一集就有很详细跟大家介绍。来，这个时候再把鲑鱼加下来。一开始我不加鲑鱼下去炒，是因为鲑鱼肉它比较松软，你一开始过度炒，它容易变成什么？整个变鲑鱼松。当然，如果你想要把它变成鲑鱼松，你可以一开始就下去炒。那我是要让鲑鱼整颗，所以我就最后再下。鲑鱼下去之后呢，直接拌炒。鲑鱼里面也有很丰富的油脂，所以你一开始炒饭的油就不要太多。来，鲑鱼下去用大火炒1分钟之后，关火开始调味。你现在的鲑鱼基本上已经8分熟了，盐1/2小匙，白胡椒粉1/3小匙，喜欢辣一点你可以多加没关系。我今天的鲑鱼炒饭，我有加一点点的酱油，提味跟提色。好，那如果你不喜欢炒饭加酱油，你可以不要加，你可以在刚刚的盐加到1小匙。来，像我的酱油，我是加1小匙的量。最后你把高丽菜跟葱，这个时候全部加下来。好，再来全程开大火，直接把调味料跟饭炒到熟，尤其是高丽菜，高丽菜稍微有炒软就可以了。从刚刚高丽菜跟葱下去，最后大火炒大概40秒到1分钟就可以关火。起锅，来，炒饭完成。大家可以看那个鲑鱼粒粒分明。好，饭炒好，那我的鲑鱼味噌汤也差不多了，来，放来这里，大家可以看一下，你看那鲑鱼骨熬出来有淡淡鲑鱼油在上面，非常漂亮。这个时候味噌，记得煮任何味噌汤，味噌最后加，它的香气不会因为煮太久让你的味道跑掉。把这个汤捞到味噌里面来，搅拌一下。你可以拿一个料理杯，或是大一点的碗公也可以。然后呢，味噌你用热水，它更快的融化。好，直接全部加下来。然后底部有一些还没融化的，你汤匙轻轻的搅拌一下，它就会随之化开掉了。我今天这个味噌汤的比例我就不加盐了，因为我是靠味噌的咸度。然后这里大概加1小匙的味淋，我喜欢加味淋，因为味噌汤加味淋非常对味。好，那豆腐这个时候加下来，
来，那味噌汤要上之前呢，来，刚刚另外一半的葱花先放下来。这里我有放海苔，就是一般的烧海苔再卷寿司，或是你家里的韩式海苔都可以，就随便撕，好，撕小片状就好，好。或是你家里有海带芽也可以，海苔都是提鲜因为这个海苔没有调味。煮好的鲑鱼味噌汤就可以直接冲下来，把鲑鱼的这个骨头、碎肉、鱼皮你下去煮一碗，很单纯的味噌汤也蛮不错的。我今天用的味噌我是用红味噌那当然你要用白味噌也可以看你喜欢哪一种口味。轻松上菜你买一个鲑鱼回来，我们把它变2道菜，然后一汤一饭，这样子你就是轻松的一餐。不管你是要晚餐、午餐都很方便。给大家看一下樱花虾鲑鱼炒饭，你看你把鲑鱼最后再下去，美丽方方正正，很漂亮，这样子搭着樱花虾，真的非常的香。这个炒饭我真心的推荐大家，鲑鱼把它切丁，鲑鱼切丁。吃下去那一刹那，炒饭的干松，樱花虾的酥香，搭配洋葱跟葱，咀嚼之后，你再吃到鲑鱼，鲑鱼里面的油脂爆开，整个炒饭非常的画龙点睛，吃起来绝对不会太干，而且让你一口接一口。最后呢，再配上这个鱼骨熬的味噌汤，哇，真的好喝味噌汤一定要用鱼骨或是小鱼干这一类的食材提鲜去熬，让你的味噌汤更好喝。今天我跟大家分享的樱花虾鲑鱼炒饭、鲑鱼味噌汤，是不是很简单呢？明天晚上你试做一下，让您的家人吃一下不一样的樱花虾炒饭。